各位学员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学习由我们店长之家出品的淘宝开店视频教程。今天我们接着学习店铺运营课程的第10课，销量和评价的计算逻辑。我是店长之家的讲师淘宝天下，屏幕上方有我的 QQ 号码，如果大家在学习过程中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加我的 QQ 进行咨询。接下来我们正式开始今天的课程。首先我们来学习一下今天课程的第一个知识点，也就是我们销量和评价的一个计算的时间。淘宝网的一个销量累计的显示时间为最近30天，而评价累计显示的时间为最近180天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淘宝上面看的，就是有的产品它的评价比销量还要高的一个原因，因为显示的时间不一样。第三点，就是一个顾客针对同一件产品，不管他一次购买多少件，只有一个评价。比如说有一个顾客在我们店铺里面购买一件衣服，他同一次性购买了10件，那么当他进行评价的时候也只能评价一次，也就是只有一个评价。这个的话可能光看这个理论大家不是很清楚，接下来我们就进入淘宝网看一个产品的具体情况。比如说我们来看这个产品，这是一个双肩包，它这里累计的评价是1139，而成交记录是547。很多新手朋友就有疑问了，为什么只有547个人购买，而评价有1139个？这就是因为在成交记录这里显示的是最近30天的一个成交记录，也就是30天之前的就会自动的不会在这里显示了，自动的消失掉。而我们这个评价累计的评价，它累计的是最近6个月的，也就是180天的评价，所以说累计的时间的话，评价的时间是成交记录的3倍，所以说我们看到累计的评价比成交记录高的，这种是属于正常的情况。这就是销量和评价之间的一个关系，它这里都是购买的一件。我们来看另外找一个产品看一下，就是说同时购买很多件的一个情况。这个的话看的不是很明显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产品。比如说我们这个350的装修模板，因为模板分为不同的几个版本，所以说顾客在购买的时候有可能他选择一次购买的数量是4，就是说一次拍了4件，但是他在评价的时候也只能进行一次评价，也就是说针对这4件产品，一个订单的4件产品，在我们累计评价里面的话只有一条评价，也就是我们这里说的一个顾客针对同一件产品，不管他一次购买多少件，只有一个评价。这就是销量和评价的计算的一个逻辑。接下来的话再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淘宝网最新的一些规则，也就是退款情况下销量和评价的计算方式。顾客在我们店铺里面买了产品之后，如果对产品不满意，那么他有可能进行退款。而退款的话分为两种情况，第一种是已经收到货的退款，第二种就是没有收到货的退款。对于退款理由选择的是已收到货的话，则退款之后销量还在，也就是说顾客退款的时候选择的已收到货，他退款之后我们针对这个顾客的一个销量还在。同时的话顾客也可以进行正常的评价，就和我们正常的购物流程一样的，也选择已收到货之后也可以进行评价，
也就是说，顾客也可以给我们中品、差品，给了之后也会在店铺里面进行显示的。这是顾客选择已收到货的退款的情况。如果顾客退款的时候理由选择的是未收到货，那么我们给他退款之后对应的销量会减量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顾客只能对售后情况进行评价，对应的评价内容会显示在售后服务评价中。也就是说，如果顾客选择的是未收到货，那他就不能再给我们进行中品或者是差品了。给大家说这个的一个原因，就是提醒各位新手卖家朋友，如果顾客在申请退款的时候，请大家一定要妥善的处理，防止我们给他退款之后还被顾客给一个差品，这样的话就得不偿失了。这个是淘宝网最新的一些规定，因为在之前的规定里面的话，就是退款之后就不能够再进行评价了，而最近淘宝加了一个退款的评价。下面的话我们同样的进入淘宝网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拿这个产品为例，比如说这个顾客他申请退款了，如果他选择的是已收到货然后申请退款的话，那么我们给他退款之后，针对这个订单他还会显示在成交记录里面。如果他选择的是未收到货退款，那么我们给他成功退款之后，这个成交记录就会消失掉，对应的这个销量的话就会减掉一个。而退款之后的评价，如果顾客选择的是已收到货，那么我们给他成功退款之后，他同样的可以给中差品，会显示在这个位置的。如果给了中差品的话，会显示在店铺的一个宝贝评价里面。如果他选择的是未收到货，那么我们给他退款之后他进行了评价的话，那评价就会显示在这个位置，就是售后服务评论里面。这些评价的话，就是顾客拍了之后选择未收到货，然后我们给他退款之后他进行评价的。这就是退款情况下销量和评价的计算方式。关于今天的课程的话比较简单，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在学习过程中还有什么疑问，或者是想要学习更多的课程的话，可以进入我们店长之家上面进行观看。我有新的课程之后也会在店长之家上面进行发布。同时的话，在屏幕的右下角这里有一个微信二维码，大家可以扫描二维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。我们有淘宝网有新的规则之后，或者我们有新的课程更新的话，都会在微信公众平台上面进行通知。今天的课程就到此为止，本套教程版权归属店长之家所有，盗版盗卖必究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祝大家学习愉快。